欢迎继续收听由喜马拉雅出品，紫金为您演播的长篇玄幻小说《一剑独尊》，精彩继续。《一剑独尊》第419章。叶璇静静站着，这么一站就站了足足三个时辰，思考。从开始到现在，他都在静静的思考，思考曾经，思考现在，思考未来。剑道，他是18岁开始接触剑，而教他剑的是素裙女子，那位强大到没有边际的绝世强者，修炼的也是素裙女子给他的无敌剑体。素裙女子是他的引路人，可以说他的起点很高，非常非常之高。不仅如此，素裙女子还给他一条剑道明路，以至于让他不至于在剑道意图中迷失方向。信念，自信，一路走来，他的剑道核心可以说是这两点。然而扪心自问，自己真的懂剑道吗？而剑道意图就真的如此简单吗？想到这里，叶璇眉头深深皱了起来。而大约又过去三个时辰之后，他的眉头才渐渐舒展开来。此刻的他想明白了一件事情，剑道，剑道，一直以来自己走的道是素裙女子给他铺出的剑道，这条路好走，但是不是他自己走出来的。简单来说，他自己一直以来都没有真正的走出属于自己的道来。想到这里，叶璇脸上渐渐泛起一抹笑容。无间炼狱之外，简自在双手背在身后，仰望星空。在他不远处是独孤轩，还有那只爬扶着的小妖兽。过了不知多久，简自在突然轻声说道，如今这世界已经不是我认识的那个世界了。独孤轩看向简自在，轻声说，以前辈的实力，这天地间怕是少有对手吧。简自在摇头，曾经的我是这么认为的，但是现在再也不会这么认为了。为何？简自在双手轻轻一拉，然后一滑，画出一个圆。宇宙，我们现在所在的宇宙叫四维，而在这茫茫四维宇宙间，无穷无尽的大。据我所知，四维之中有无数的星域，而这些星域也分大小，分别是一级文明、二级文明、三级文明。这片未央星域应该属于三级文明。哦，不对，应该说只能勉强算三级文明。独孤轩愣了愣，然后说，那一级文明最大？简自在点头，轻声说，之上还有超级文明以及特殊文明。还有，说到这里他摇了摇头，并无什么用。曾经神族何其强大，诸天万界臣服，还有曾经的民族，那位绝代冥王以一己之力创冥域，建轮回，收天地万物万灵之魂，此等能力就相当于是传说中的创造者。这两族都是一级文明，然而如何？神族亡，民族灭。说到这里，他抬头看向茫茫星际星空的深处，除此之外还有当年的生命禁区这个特殊文明，此禁区无人能进，然而那生命禁区如今也已经消失在历史的长河中了。说着他摇头一笑，还有属于传说中的太古族，据说我们四维的五道文明来源就是此族所创，而如果真是此族所创，那此族又去了何处呢？是被灭，还是去了传说中的五维？
说完，他再次抬头看向星空深处，眼中带着一丝迷茫。一旁独孤轩沉默片刻，然后说：以前辈的实力也无法去传说中的五维吗？简自在收回目光，笑道：想要去，可惜被那塔挡住了。而如果不是当年那三人的出现，我这一辈子怕是永世无法出塔。独孤轩眉头微皱：那三人？简自在点了点头，轻声说：三个非常厉害的家伙，茫茫四维宇宙总有些强大到不讲道理的人。董孤轩突然问：前辈，那塔究竟是何物啊？简自在沉默了片刻，然后说：不知，不过可以确定是五维之物。五维？董孤轩沉声问道：有五维，那是不是意味着还有六维、七维、八维、九维？简自在笑了笑，然后说：一只蚂蚁，它永远只能在地上行走，它接触不到海洋，接触不到星空，更接触不到宇宙。在茫茫宇宙，我们人类又何尝不是一只蚂蚁啊？说到这里，他微微一顿，又说：人类其实很渺小。无间炼狱第十层，叶璇还在静静站着。善恶，这一刻他想到苏俊女子曾经说过的一句话：人世间的一切，有正有反，有阴有阳，有善有恶。而简自在刚才也说有刚有柔，自己的剑一直以来都是刚，既然可以刚，那为何不可以柔呢？自己一直想前进，可以进，那为何不可以退呢？退？想到此处，叶璇突然间有些豁然开朗，他盘坐下来，很快四周出现两种截然不同的剑意，而这些剑意开始在减弱，并且越来越弱，很快剑意全部消失。不仅如此，他的气息也开始暴退，不一会儿便从破空境变成御法境，接着又变成万法，不到一会儿那更是从破空境变成气变境。破空境、御法境、万法境、通幽境、神合境、凌空境、御气境、气变境，短短时间内他便从破空境跌到气变境，足足跌了八个境界。现在的他就是气变境。当然虽然境界跌了，但是每一个境界的心得以及能力却没有消失，不过剑意就是真正的全部散尽。而他的目的就是重修，不管是剑道还是境界修为，他都要重新走一遍。这一次他要自己走，不仅要自己走，还要走得稳。一个人最可怕的不是失败，怕的是失败之后没有勇气从头再来。所谓气变境，就是利用体内之气达到质变，超脱肉身之力。所谓御气境，就是利用气达到御物之能。所谓凌空境，是利用气达到御空飞行之能。所谓神合境，就是接触精神识海，让肉身和精神识海相融。所谓破空境，就是破开空间获得暗物质能量。一个时辰之后，叶璇惊骇地发现，原来每一个境界其实他走的都没有走到极致，就好比气变境，他还没有完全掌握气的时候便已经开始晋升到御气境，可以说他对每一个境界都是一知半解，并没有真正的吃透。不仅如此，还极度依赖外物。现在的他才明白冥王以及简自在为何说他不过是一般而已。水呀，因为他走到现在太水太水了。修行一途，
就好比盖楼，基础打得越好，盖得就越高，也能够更稳。当然，相比普通人，他自然算得上是天才了，但是在这些绝世大能的面前，他根本就上不了台面。而此刻，他也才有些明白之前简自在对他说的那句话的含义了。人很多时候不光要向前看，往后看看，也许会有意想不到的收获。人不光要知道自己的优点，更要知道自己的缺点，修行也是如此。第十层内，叶璇的气息开始慢慢的变强，越来越强。大约半个时辰之后，他的气息已经恢复到破空境气息，但是不到一会儿，这股强大的气息又开始变弱。就这样，叶璇一遍又一遍从头再来，时间一点一点过去。无间炼狱外，简自在坐在宫殿上方，那只小妖兽就趴伏在他的面前，不断蹭着他的脚。温顺，这只曾经属于神族的凶兽，此刻温顺的宛如一只小狗。而简自在旁边的独孤轩则是满脸的担忧，因为叶璇已经在里面待了5天了。简自在突然说，我担心他到此刻都还未出来，证明他已经悟了。独孤轩看向简自在，后者笑道，他的起点太高，因为他的引路人太强，这虽然有好处，但也有无穷的坏处。如果他能悟出这一点，他将会获得新生。独孤轩轻声说。那如果他悟不出呢？简自在微微一笑，也没什么，只是白瞎了那位引路的教导。说到这里，他突然转头看向右边，右边星空深处一道人影正朝这边赶来。简自在发现了对方，而对方还未发现他。简自在正要出手，突然他低头看向下方的无间炼狱，片刻之后他嘴角微微一掀，有些意思。第十层内，此刻的叶璇是气变境，然而他气变境时的气息竟然比破空境时气息还要强大。吃透，因为此刻的他已经将气变境这一境吃了个透。不仅如此，他此刻的御剑速度比之前至少快了数倍不止。而叶璇知道这远远不够，因为他能够感觉到自己还未达到气变境这一境的极限。极限，他现在追求的就是极限，不到极限不罢休。任何一件事情，哪怕是再小再小的事情，若是做到极限，那都不是小事。而此刻的叶璇，他已经找到属于自己的修炼之道了。逆，那就是逆境修行。您刚才听到的是由喜马拉雅出品，紫金为您演播的长篇玄幻小说《一剑独尊》，下集更精彩。